今天为我们正道的牧师是庄泽峰牧师。那我先介绍一下他的简介。庄牧师出生于台湾台中，毕业于中央警察大学行政系。1979年到1980年就读于伊利诺州西北大学交通学院，曾在台湾服务警界20年。经多年的服务，庄牧师蒙上帝呼召，1994年辞去公职来美国就读于我们学校，也是我们的校友，读完 DIF 专业，毕业后在 Orwell 艾恩台福教会服侍。2009年获聘于甘县台福主任牧师，一直到现在。那他也曾经历任过台福总会台湾宣道秘书长，还有我们的台福祈祷员的员牧，还有我们台福总会的会牧。蒙上帝的恩典，2000年开始筹组台湾宣道事工，每年的寒暑假成立福音队，训练大学生及专业人士返台，免费英文教学，举办了健康家庭专题的各种讲座，协助于偏远乡村地区的需要，并带训北美纽澳洲地区100多间华人教会的福音团队。近10年用蒙神的引领，每年跨组教会的诗班训练，还有赴台湾各监狱的巡回音乐布道，向数万行人传福音，帮助他们可以挣脱黑暗的捆绑，影响光明。他也曾经出版过《福音天君降宝岛》的书籍，可以盼望借此书鼓励海外众华人教会，可以关怀乡村的福音，也可以参与拯救灵魂的工作。今天庄牧师为我们分享的题目是最有价值的投资，我们掌声欢迎庄牧师。以前没有人信耶稣，当我在台中读书的时候呢，面临人生很多的压力，我每天回到家心情都不好，嘴巴翘得很高啊，每次我的二姐都说你的嘴巴可以掉3斤的猪肉啊。后来我高中要毕业的前一天，我高中读台中一中，跟我们林院长一样，都是台中一中，也是大概是同一年毕业的哈。我毕业的前一天，我一个同班同学，他带我到他家请我吃饭，他就开始很热诚诚恳跟我说，泽峰啊，你知道耶稣爱我们，为我们的罪钉在十字架，让我们因着神的爱能够再次成为神的孩子。我从来没有听过这个东西，但我很受感动，我就很认真听，但我听不懂。我这个同学就很认真讲，又讲又话，但我真的听不懂。他讲到哭啊，男的哭我也是听不懂，但是我感受到他心里面有个东西我没有，我很想要那个东西。后来他就带我做祷告，我也很诚恳跟他祷告，祷告过以后也是不懂，但总是我现在很清楚，当我离开他家的时候，我发现说我心中的石头不见了，我感受到说怎么有一个世界是我从来没有想过的。我离开他家是台中市，或我住在复兴南路，我走在马路上好像会飘一样啊。神就开始带领我去找教会，后来我因为家境的缘故，我自己也是对社会抱着一股热忱，就是要改变这个世界，所以我也考上大学，但我就选择去读警察大学。我一进大学的时候，第一个礼拜我就穿着制服去找教会，就进到卫理公会的教会。从此以后，这么多年40几年没有离开神的教会，求神让我不离开神，这是一个最大的一个关键的问题。当我在4年的大学里面结束以后，毕业了，我就给上帝祷告，说上帝啊，你派我到哪里我都去。结果一派啊，派到那个台湾台南的山里面，玉井乡深山啊，我想有人知道那个在深山里面了。但是我第一个礼拜去报道，我那个礼拜五我就去找教会。我到现在我心中还能够看到那一幕，那个玉井长老教会的那个几个人在钢琴旁边唱歌的那一幕。后来当我慢慢就下山了，神就一路带领我。当我进到社会的时候，我才发现人心是非常软弱的。后来我下到下面当派出所主管，我曾经在一个赌场半年以内在赌场里面碰到一个女人，碰到4次，她就给我说，主管啊，
我把我的手砍掉，我还是会继续赌啊。我知道他会继续赌下去，因为我也看过没有手的人，他照样可以赌博。我发觉说，我自己内心也是一个战场，所以我是一个警官，我也是一个基督徒，但我发觉我内心也是一个战场。圣经说，真的，我们人需要神的爱，不但认识神，其实我们最重要就是你要让主耶稣常常在你的旁边，我们才有办法经历一个得胜的生活。我自己也需要有信心，但我不知道信心是什么。信心好像是两个字啊，写得出来，永远不知道是什么东西。但感谢神，我们的生命在神的手里面，神他爱我们，他爱到底。所以一个信主人，我感受到两点：第一个，你的生命不再惧怕；第二个，你知道不管高山低谷都有神的心意。后来我第二个女儿出生，在马街医院出生，我很高兴。但剩下的第二天，医生说你这个孩子不马上开刀不会活，他大肠神经出现问题。我才发现我一生可以做很好的事，可以做很多事。我以为说我身体不错，我只要好好干了，前途就在我的手里面。但我一生没有碰到这么大的困难。我做孩子的爸爸，我发现我什么都不能做，我就是交给医生，马偕医院六楼小儿外科最好的医生去开刀。我感谢神，我的牧师是正兴教牧师，是以前我们的神学兄叫林志远，他的岳父，他就带着一些弟兄姊妹为我祷告。我真的感受到那个重担交托的平安，跟有信心的时候神给你那个平安。但我感谢神的恩典，神很奇妙带领我走过这个困难。我的姐妹，我的太太，是我跟她认识以后呢，我带她信主，然后我再跟她结婚。但她有一个单纯的信心。有一次教会的姊妹来看我的太太，因为孩子生出来肚子旁边就挖个洞，我想这里当妈妈你就知道很难照顾吧。但我姐妹就给那些姐妹就安慰我太太说，神会帮助你的。但我太太讲一句话我很感动，她说上帝已经医治了我这个孩子，只不过要再经过开刀的手续而已。感谢神，让我们知道我们一切的信心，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底，是未见之事的确据。我们一切的信心是因为神他帮助我们，他与我们同在。感谢神的恩典。后来我这个孩子两年内经过三次的大手术，医生说刚生下来没办法做大手术。我感谢神的恩典，到最后两年以后，神完全释放了这个孩子，得到医治。两年以前他离开医院，到现在他已经超过三十岁，他没有再进过医院。哈利路亚！呀，我这小女儿她是 Tabor 神学院毕业的哈，啊，然后又读 Law School， 现在就在 Atlanta 啊，这边一个 Law Office 里面在上班啊。感谢神。然后我应该跟各位一起分享，就是人生是不是你很努力就很顺利呢？也不见得啦。后来那时候我在当警官，就神就一直带我一直升啊。我生的还算蛮顺利的。后来我负责台湾最复杂的地方，我人在台湾待过就知道，台北县的一个三重仙庄三峡负责那个地方。但后来我知道，当有一次我在很认真的查一个案子的时候呢，这个案子跟地方上有点瓜葛，就黑暗的势力就会打击我。后来当上司来考核我们这些督察的时候，我一个负责业务承办人说，庄某某你惨了，刚刚考核到你的时候，你的督察长要给你打假。那个警察局局长说，这个人怎么可以打假，这个品操这么不好，给他打扁。但是这个主任对我不太容易，我家里有困难。第三个，我当年在忙啊，连礼拜天有时候早上上班，有时候啊一早上做礼拜，下午就上班了。我说主要给我换一个地方，让我能够更多时间来侍奉你。结果一个月以后，我同事跟我说：“哎，你调了。”我说：“我没有请调啊。”他说：“你调了。”我说：“真的。”我就到人事主任把那个人事令拿来看，全省只有调两个人，两个都是调升的，一个是我。调哪里？因为我太太她的父母亲过世，她最好的姐姐就住在北投的石牌。
你相信吗？我掉十排。保育总队在训练单位开始训练霹雳小组，所以我感受到我们的主在圣经里面以赛亚书一句话，他说：“我的意念非同你的意念，我的道路非同你的道路。天怎样高过地，我的意念、我的道路都高过你们。”感谢神的，我们信主的人，神让我们一个就是从此不再有患得患失的心，因为神把这个东西都拿走了。有一次我半夜接了个电话，一个朋友打电话给我说：“哎，庄某某，你马上到台北市那个中山北路那个餐厅来吃饭。”我说：“现在是晚上12点呢。”他说：“你赶快来啊！”我说：“什么事啊？”他说：“他现在跟一个将军的儿子吃饭了，将来对你升迁很有帮助啊。”我不好意思给他说，我后台老板比他还大。各位弟兄姊妹，只有神知道我们的需要是什么，神也感动我们，就是来将最好的消息来给你周围的人，这是很自然的。保罗他在罗马书第一章说：“我不以福音为耻，因为福音是上帝大的能力，要救一切愿意相信的人。”后来我调到这个警察训练单位，就那时候我的上司就要我去训练这个 PD 小组，所以我就有人说你是 PD 小组的队长，怎么会变牧师啊？差很多哈、哦、，PD 小组是最强悍的哈、哦，我下面有60个教官都是跆拳国手、射击国手哈、哦，我本身是柔道选手，还有一些训练警犬，我们的表演非常好看。我很多的教练，我现在都还跟他们保持联络，他们很多没有结婚就住在我那个体育大楼，哇，我有。那时候我就开始参加这个基甸会的这个早上每个礼拜的查经祷告会啊。后来有一天我很有感动，我想带一个人去参加这个查经祷告会，我不知道带哪一个。我看我同事很多人在那睡觉，哎，我看到一个跆拳的教练，他姓潘，哎，他眼睛张开，我说潘某某你起来，他说队长什么事啊？我说你穿衣服在外面等我，他衣服一穿就出来，我说你跟我参加聚会，感谢神，他那天就解释信主。我就在一次带一个，一次带两个哈，在一年里里面大概有100多个警察哈，有的是还有他的女朋友太太的这样哈。有一次我们10个警察一起来受洗，我感谢神，我自己常常每次进到我那个台北的荣总旁边那个警察训练基地，我的办公室在一个很大的那个体育大楼，我每次一进这个大门我就开始祷告。我就圣经说，我愿男人没有争论，没有愤怒，常常举起你圣洁的手来祷告。感谢神，这也是我们牧会的一个法则，常常举起你的手来祷告啊！我感谢神的恩典，就是神带领你一直平安。当然也碰见一些危险的事情了啊！有一次，那时候我在训练霹雳小组，有一次晚上的时候，我接了个电话，警政署的一个刑事警察局局长。他以前是我的主官，他要我带10个神枪手去支援一个案子，因为有一个杀人犯，他杀了很多人，到最后警察局要抓他，他带着保镖到警察局门口开枪。后来知道，刑事局知道他住在晚上，他在好几个地方跑来跑去的，那天住在台北县永和，后来就要去逮捕的时候，他们知道不容易，因为他有重武器啊，他有很多他的保镖。后来我就带着我的神枪手去做计划完以后呢，然后就清晨5点钟出发。为什么？那个犯罪人他不敢睡觉，晚上那个眼睛跟猫头鹰一样大，到早上5点钟他受不了，他躺下去他就爬不起来。准备好，我们就到现场就布置好，准备说大概6-7点他的保镖出来给他买豆浆买报纸的时候，控制保镖拿钥匙去开，这样一次就可以抓到。但就像这个，一直到第二天清晨5点钟、6点多，我们5点就到现场，到8点多都没有消息。太阳越来越大，我们都穿这个防弹背心，又穿夹克，我的很多部署带着这个步枪啊，那个太阳一晒啊，那简直跟电锅一样啊，但是又不敢动。我说主啊，我不知道今天会发生什么事情，但我说主啊，我可以祷告交给你，我的同事可以在那边焦急，但主我交给你。后来这个警政署署长就打电话给我说，问我说为什么没有进去，我说进不去啊，我说他3楼有好几道铁门进不去啊。他说这样呢，你从5楼掉一根绳子从玻璃就这样钻进来哈。
我们常常在做这个表演了哈。好，表演给外国的总统看，但我不好意思给这个局长说，表演很简单，做起来多危险，你知道吗？因为那个窗户很小，你一次才进来一个，他里面几个人你不知道啊。后来他这个主管说，不管你进去。后来我就跟那个刑事警察局的一个带队官，我就说进去吧。啊，这个，我记得这一开始的时候，那个带队官他就讲，他说你计划一套啊，门打开是不一样啊，人生给你自己预备啊，我30岁。大学毕业当经理40岁，哇，当总经理50岁，当董事长60岁，其实走到一半就不见了啊，就不一样了。我记得我最那一天就后来我就请我的 PD 小组跟那个刑事局人混合编组就开始上去，但进前面2个门都很简单，最后一个门就难，它是用栓的，不是用钥匙的。准备是说把它敲门，然后他如果开门，我们就丢催泪瓦斯弹，就把他熏得受不了，跑出来就把他抓起来。那哪里知道那个门一敲啊，它只开一点点而已啊，里面的子弹就出来了哈，哇，就开始一场很大的枪战哈。啊，我这个霹雳小组的这个小队长，他就拿这个催泪瓦斯弹就丢啊，但一团乱了，也没丢好，丢到门口掉下来，两边瓦斯喷了，警察也跑了，这个犯人也跑哈。这样，我最担心就是台湾的房间3楼都有后阳台。我怕最怕是他会从后阳台逃，知道平常大家不怎么往来，但一发生事情，哇，到处都是人啊，好几百人叫都叫不好，因为那个枪战了很久。结果最后那个歹徒真的要走的时候，他从后阳台扒开手榴弹就丢下去，下面一群人啊，那个手榴弹滚到一个女人的脚旁边，给他吓得半死，没有爆炸，没有爆炸。最后那个歹徒我们抓到他都会想说，怎么会没有爆炸？我只能说，只有神知道，只有神知道，感谢神的恩典。圣经在以赛亚书那边说，天父天天背负我们重担的神是拯救我们的神，是应当称颂的。神是为我们施行诸般救恩的神。他说，艰辛依靠你，你保护手，他十分平安，因为他依靠你。感谢神，那一次的枪战没有一个百姓受伤，也没有一个警察受伤。我很感谢神，神常常在我们的平安，在我们旁边，给我们额外的恩典。后来我就慢慢又掉了，人都有一个梦啊，哇，希望能够，如果你如果有办法像王永庆，像 Microsoft 的这个老板，哇，你的生活不知道怎么样哈，哇，这个总统他的处境，他住的不知道是怎么样，人有时候会这样想。我这个小公务员，但是神也一次就让我到总统府。那时候我在李登辉先生当总统的时候，我在总统办公室当那个总统秘书长，哎，就像白宫幕僚长的秘书。我记得那个时候，我的主管打电话给我说，他再给我升一级，叫我去那边上班好不好？我是这样，只要长官给我说什么，我都给他说好，我不会给他说 no， 我会给他克服。后来那时候我才41岁哈。神的恩典啊，我自己有坐车哈，我有司机，那时候我阶级蛮高的哈，我就给我的驾驶说，我明天开始我在总统府上班，你明天早上6点钟到我家来接我，因为我跟总统秘书长约7点钟跟他见面，我的驾驶就来接我哈，然后就说你要不开到哪里去，开到他的官邸，然后我就说你先离开哈，我就请我驾驶，他就给我敬个礼啊，拿我的公事包给我，他就先离开，我就站在那个。秘书长那凯迪拉克坐车的旁边，因为我跟他约的时间只剩下5分钟就到了，结果过3分钟以后，我看电梯一开啊，那个总统秘书长走出来，他的驾驶在车上，我发现我必须给他开车门。3分钟以前我的驾驶替我开车门，3分钟以后我替别人开车门，你可以感受到那种心里的那种想不出来的智慧吗？其实我们当中可能以前你是董事长，现在当服务人，我想这个滋味也大概也差不多。但是我陪这个秘书长，他每天很忙，但他都要抽10分钟到台大医院去看他的独生女，辅仁大学营养食品系的系主任，癌症末期。他每次去就讲笑话、说故事，告诉他的女儿爸爸今天做了什么事情，马上要见哪一国的总统。10分钟以后他就要离开，一离开病房啊，眼泪跟那个水龙头一样，就流下来。他有一天跟我说，哲峰啊，我的女儿再交给这些医生已经不是办法了，交给上帝了。
我就给这个秘书长说，我请个牧师来为你的女儿祷告好不好？他说好啊。我就用他的坐车去载一个牧师来为他女儿祷告。感谢神，后来他的女儿也受洗哈。感谢神的恩典。后来我一年多以后我要离开，因为我知道神很早就呼召我。后来我在总统一年多，我就给这个总统秘书长说我要离开。他说你很好，为什么要走？我说我要到美国读神学院。他说你从今天开始你要服侍上帝了。我说是的，我觉得我一生活一次，以前20年服侍这个社会地上的君王，我向神祷告，主啊，再给我20年服务你的教会。转眼间20年也快过了，我向神祷告，主啊，再给我，我不好说20年了，但至少让我脑筋清楚啊，再让我继续来服侍你，啊，感谢神，我就这样离开。我离开的时候，我很多同事都笑我这个人神经病。我是辞职啊，我不是退休啊，辞职一毛钱都没有。但这20年来，我看见神一路带领，就像一首歌说，一生中最重要的事情就是来认识那一位与你同在的神，第二个来爱他，来侍奉他。感谢神的恩典。后来我就来美国已经22年，然后读神学院以后在爱恩教会有10几年的时间。然后感谢神，一开始在爱恩教会14年，我当年有8年在训练短宣队，训练这个100-200个教会的短宣队友。后面的这10年神开建议布道，我能请后面的那个同工帮我放这个影片好不好，我们一起来看建议布道的情况。已经10年的建议布道，这一片是2015的哈，请来大家一起来看这个影片哈。
他不娶回来，所以我内心非常难过。我第二通电话就打给我在台东监狱的一个辅导我的一个基督教的妈妈罗妈妈，我跟她说我已经无路可走，无家可归了。后来她就请我吃饭，为我祷告，给我买了一张北上的车票，同时也在台北的中途之家帮我紧急安置，去过了另外一个不破碎的一个生活跟过程。到那边被约束，主权的交托被炼净、修剪、破碎，然后建造。之后，我跟我的家、跟社会在接轨。生命的救赎就从《门番圣经》跟主权的交托开始。我希望能够把这样的祝福跟恩典领到大家。我们的主耶稣他说，若有人服侍我，我父就尊重他。当我在爱因教会的时候，我看见诗班每个礼拜在那边献诗，我觉得上帝对这一群人有心意。后来他们想回去宣教，神很奇妙，一次在1996年第一次就有14场的监狱布道。当我在跟诗班一起练习的时候，神就感动我，我就跟诗班的人一起分享，我说耶稣有句话，他说我另外有羊不是你们这里面的，他在外面，你要把他一起带来。我记得第一场是在台北士林的土城看守所，当9:30要开始，
九点二十分，我带着诗班在那边赞美的时候，我发现我们诗班有一半的这个女的团员在流眼泪。哎，怎么会这样？结果我头往后一看啊，看到那个女的犯人啊，一排这样走进来，都二三十岁，你刚刚看到很年轻啊，穿个拖鞋，穿个短裤就这样进来，看得都很难过。那一场一步到完以后，95%爵士啊。我们的诗班，他说太有价值了，他说一定要再回来。我的看到是这个诗班马上变一个诗班。当他们回到二版的现实的时候，弟兄姊妹看到说这个诗班不再一样了。真的，神，我有好几场啊，有一场在桃园女子监狱啊，有2000多人的监狱，那天带400-500人出来，结果一步到晚以后，也是98%女孩子啊，你唱第二首歌她就哭了。啊，他就哭了，哎，爵士啊！当我做最后爵士祷告完以后，我请那个在场的副典议长是女的，我请她致辞，我才看到那个副典议长啊，哭得满脸都是鼻涕跟眼泪啊。他说：“请你们明年再来。”我第二年又去了，有一场在新竹，我护照说第一个举手是前面那个副典议长，我同学，第一个举手，挤了相当相当的久，没有办法想象，当那些心灵痛苦、心灵积满了怨恨的那一群人进到会场的时候，这个脸是没有表情的，但总是当诗歌开始唱的时候开始变。我知道是因为神改变了他们，神在会场里面改变了他们。所以在圣经里面，保罗在使徒行传26:18说，我差你到他那边去，叫他们眼睛得开，从黑暗归向光明，从撒旦的权下归向上帝。真的看到神去宣教的人，你就看到神的心在那些痛苦软弱需要拯救的人的当中。耶稣说有病的人需要医生啊，真的看见神在那的地方做奇妙的事。但我感谢神，这样10-20年来宣教，我深深一个体会，就是第一个，一个事工能够看见神的一个果效，常常有四个很重要的因素。第一个，你这个事工有神的带领；第二个，你有好好的预备。我很感谢神，我前面在爱恩做短宣队的训练，神为我预备一个林华山医师；后面10年在甘县教会，神开的路是建议步道，被我们又预备了一个李茂才长老，都是真的全心摆上。我看见是神呼召他，把负担放在心里面，他们又能干又肯干，又有这个策划的这个领导能力。我看见很多事工，神也在等那个人出现。第三个，通信的祷告，所有没有祷告的事工都不可能持久。真的，完去宣教人就知道说，完全只有看祷告，完全是靠祷告。我跟我同工说，当有一天呢、啊，我们两个不在祷告的时候，这个事工自然就停了，他自然就停了。第四个，靠圣灵的能力，感谢神，神这样一代啊，10年来已经在台湾，我想应该对超过7万，当然这个我不是在算这个人数，但是应该有这样超过7万，70%以上会觉知。台湾50个监狱以前都只有佛堂没有教堂，我们在里面已经盖了第34间的教堂。我记得几年以前，我们刘福林牧师有一次在罗连海，在吴永长老的教会在教神学。我记得那天刘福林院长给那天上课的学生说，我是听他这样讲哈，他说他很难过，因为那天早上他的弟弟过世。刘福礼院长的弟弟刘福成是我教会前任的主席啊。这个刘福成长老他说他还活着的时候，他说只要我还活着，我一年奉献一间的监狱的教堂，其实一间不贵，才10000多块钱美金，监狱提供一个大的空间，把它整个装饰跟教会一样，10000多块钱美金。但是我的弟弟过世，就我知道那一天晚上有一对夫妇就找刘院长说，你的弟弟的医院他来接，或者你就请他来看我，对不对？他来找我，他到目前已经奉献5间，感谢神的恩典，看见神的作为哈。那神很奇妙，神要我们一再一再，让我们生命最大的价值
就是让人能够得救。我的姐妹常常跟我讲一句话，我的太太说，她一生最快的事情，最快乐的事情就是帮助人从软弱当中再一次站起来。她说那是她最快的事情。我们看到主耶稣，当很多法利赛人在挑战他，不高兴他跟那些犯罪的税吏在一起的时候，耶稣就很巧妙地做一个比喻。他说有谁你有一百只羊，丢掉了一只，你不会把那99只放下来去找那一只吗？因为我们主知道那个迷失的羊他心中很痛苦的，就像刚看到那影片，那警察说你很厉害啊，有办法让那些黑道的大哥举手。我说不是我们，我说上帝可以，上帝可以。真的看到很多很奇妙的事情，所以我感受到宣教，不管你是做短宣队还是其他的步道，宣教的路是祷告出来的，祷告就有路啊，真的。第二个，今天上帝还是在找人，上帝不见得找那个很有地位很有学问的，上帝在找的是肯，刚刚我们唱的那首歌尼希米，神要愿意找肯的。以前我在短宣队的时候，有一个姐妹，她一年2次开刀，乳癌开刀。她说牧师，我想去做宣教。我说你会做什么？她说我都不会呢。我说你会教主日学吗？她说不会。我说你会个人谈道吗？她说我不会。我说短宣队有年轻人需要生活照顾。我说你会煮饭吗？她说不会。我说你会发单张吗？她说发单张她会。为什么？因为她开餐厅的。他自己写很简单的福音单张，我不知道，早上拿到菜市场去发，就有人拿他的单张来找教会。到我们一个礼拜我要离开，我要到机场，还有打电话来说你牧师那个短信队还在不在，他们有人需要赶鬼。我知道那都是神自己的作为。圣经说如果你只为你自己活的话，你会失去一切，但你愿意把你自己放下来就为神的时候，神他就是你的一切。我记得2年前我建议布道完，我要离开台湾的桃园机场，结果在机场碰到一个罗兰海的一个姐妹啊，她我认识她，因为她的哥哥跟我一样是一个警察的一个分局长。她就问我说，她知道我去台湾建议部，她说牧师啊，要上个飞机你讲一两件事情给我感动一下好不好。我只有讲一句话她就哭出来了。我说我在监狱里面看到好几个妈妈抱她的 baby 灌在里面的，各位你刚才看到，她不敢相信呢，妈妈犯罪啊，那个 baby 1-2岁谁能够给她喂奶，只有她妈妈。3岁以后孩子送出去不能留下，因为孩子已经懂了。有一个我教一个姐妹，她2年前参加布道，她个子比较矮，我就说你坐第一排哈，然后你替我算人数，每一场有多少人参加，多少人结识，你替我算。第一场一晚，他就说牧师啊，不要找我。我说为什么？他说那个犯人一走出来，说我已经就全部看不见了。犯人一走出来，他就开始哭啊。有一次，有台湾有3个女子监狱了，桃园、台中、高雄，有一场在台中，那时候我在爱恩教会，有一个四班的一个姐妹说牧师啊。最后很感动嘛，我们走的时候再跟他们说再见。他们说我下去跟他们握手好不好？我看那天都是女的，我说好下去，不然平常我们不会跟他们在一起的。我们在台上，他们在台下，不然很危险。他就下去了，他下去要跟那个女的这个受刑人握手的时候，那个女受刑人他怎么讲？他说你能不能抱我一下？他就抱他一下，抱完以后里面有一个女的犯人说能不能也请你抱我一下？你可以感受到人的深处啊，不管多失败，但需要上帝的爱啊。他说你看到那些女犯人就跟自己家的女儿一样。有一次我在嘉义布道完，我们都会去看他们的犯人，他们手工艺很聪明啊。后来有一个警察就说他想找你们的牧师，我说我就是。他说我们一个犯人想找牧师，我说我就过去，我说我看那个犯人他在雕刻，哇，手艺相当好，他40几岁身体不错。我就说我是牧师，有什么可以替你祷告？他说牧师你替我祷告看看我什么时候可以关出来。我说你关多久？他说我关20几年了。他40几岁在里面关20几年。有一次我在台东监狱离开的时候，有一个受刑人他就说
他给我们说再见，因为他是负责音响的，所以他的表现比较好，就坐在我旁边。他说：“牧师啊，我在一个礼拜以后我会出狱啊！”哈，他说：“我也想读神学院呢。”他现在真的在桃园，我们在追踪他，啊，帮助他，啊，在台东有五间的管系，以前是管系的监狱啊，但是有一个台东长老教会的庄妈妈，她二十几年来就埋在那五间教会。有一次我到台东一个到已经管性监狱太远，监狱我进去要步道，已经快开始了。哎，我看到怎么后面有点饭有一点声音了、啊。我后来一看，哇，饭都站起来，为什么？那个庄妈妈走进来，哇，他们对那个人的尊敬啊，那一个老妈妈74岁啊，她一年在监狱里面洗礼200-300人。去年8月29号，报纸有登。桃园女子监狱一天洗礼102个人。我1年多以前我在台北女子看守所布道完以后呢，那天布道的时候，一个女的所长坐在我旁边，我的学妹，她就很高兴，她说：“庄牧师啊，我们能不能这个犯人能不能抄圣经、啊？他们以前都抄佛经，抄得头昏脑胀啊。”我说：“好，我试试看。”感谢神，现在台湾有很多监狱人在抄圣经，你唱歌2个小时，他整天关在里面。要抄圣经都送给他一支笔，上面写神的话是我脚前的灯，路上的光。抄完以后呢，都没有说我们给他抄真耶稣、约翰福音，然后我们有义工进去让他背，他会背，给他一个点数，记几个点数，给他奖金，可以给他去买他的生活用品。神就是神，我觉得神是常常行奇妙的事的人，但神用那一些神很奇妙要用的人。看见神很大很大的恩典。我去年到高雄女子监狱，这个女子监狱我以前一直好几年进不去，为什么？那个所长是大概是佛教徒，对不起，他不开门。到前年他调走了，门就开了。那天我们进去说话，那些女犯人很高兴。但我们在台上一开始还没唱以前呢，他一个两个女犯人，3个人，一个唱歌，2个人舞蹈，穿那个舞蹈的衣服，紧身衣服，黑色的。非常的跳得非常的好，在第一排跳，他一跳的时候，我就看到我那个女的团员，凤凰城 Phoenix 台舞教会，他们8个人加入这队，一个女的做第一次参加坐第一排，她就在前面跳，一跳的时候，那个女团员马上脸就乌着啊，我知道她在哭啊，为什么？跳的真的是职业水准啊，但是在监狱里面跳给来宾看的、啊，你知道吗？那个心里的感受你能想得出来吗？这么样的一个清纯有才华的，在监狱里面跳给来宾看。但我愿意说，这十几年来，这至少这15年来，台湾的基督徒 double， 我想很多在台湾人知道，从2.5%到现在已经6.5%，我看到监狱也变了，我走入10年来的监狱变了，这3年来，包括去年，我们还没唱诗，你相信吗？监狱的男的唱诗班60个人先唱给你听，唱有一位神。我今天没有办法把这些影片放在这边，但我只愿意说，一切荣耀都归给神。人没有任何的荣耀，人只有需要神的怜悯跟可怜。包括你是一个传道者也是一样。但我感谢神，我看见神他自己的作为。今天这里有很多的未来的传道人，但我自己是想各位，神带领我走过20年很复杂的一个社会生活，从接触基层的小偷、强盗、流氓、娼妓，一直到最后有机会在比较高的单位。这20年走下来，我知道不容易。我最近一个月，我介绍一个越南华侨来修我们这边的延伸制的课。这个越南华侨他很单纯，他上礼拜就跟我说，当他在越南教会聚会嘛，他的同工知道说他开始来读正道神学院的时候，他的同工就跟他讲说：“哇，某某人，你现在开始跟魔鬼宣战了吼，你的生命是开始跟魔鬼宣战了吼。”但我很感谢神，我在甘仙教会7年多。这6年来，每个礼拜二早上6:30，不同教会的牧者一起祷告，祷告的6年没有停过，不管元旦、圣诞节，从来没有停过。我知道是神的爱带领我们，更深的来求神来怜悯带领我们。
保罗他讲一句话，他说神的仆人服侍主啊，心里谦卑啊，眼中流泪啊，服侍神。我记得我的牧师就是那个林志远的岳父，他跟我讲一句话，他说啊，牧师做得好啊，做什么事情都会成功。那时候我听不太懂，哇，是的，是不容易的，但感谢神的恩典，服侍神，你就知道我们只能够依靠神。在两个礼拜前的22号，我跟刘福礼牧师，我们到青天谷为我们的校友哈倪德超传道按牧哈。那一天，那个刘华良牧师祷告一句话，我就蛮感动。他祷告一句话，他说：“主啊，让这个仆人还没见人以前呢、啊，先去见神啊。没有先见神啊，我们常常不知道自己在讲什么。魔鬼常常弄一个陷坑，一个状况，让你看你怎么回应。”看你怎么样回应，但求神让我们能够明白啊！圣经说，我们征战对象是空中的恶者。还有一句话，就是我们彼此来勉励，就是永远只说造就人的话啊！那一些没有造就人的话都不要讲啊，我们不会有帮助的啊！只说造就人的话啊！再大的困难，但我想你宁愿背十字架，都要保护神的教会。我觉得这是我自己一路走过来。我觉得一个传道人应该有这样的一个看见，因为神是深渊的，神他一切都知道。我自己一生我经历过很多神的神迹，我再讲一个神迹就好，比如说我到美国，我太太跟我来，她灵受神真的感动到美国来，就到美国她发现说哇，美国万万岁了，什么都要睡，是以前她没有想过的。然后我带了两个女儿来，我说哇，这样还得了？我再读三年，两个女儿读书，这样不行嘞。我太太就必须工作。我太太以前是服装设计的，她就看《世界日报》，看在有个 Long Beach， 那时候很多成衣厂在征服装设计的，我就带她去考试，就考上了。我在台湾，我是台南一个麻豆，那个镇大概才5万多人，麻豆派出所当主管。我太太是麻豆人啊，产文旦的，你相信吗？我看报纸哦，找的。公司老板是麻豆人，他知道我们是麻豆人，马上录用。世界那么大，你看哪有可能啊？其实我经历很多神的恩典，感谢神，感谢主。我想最后我要再讲一句话，我就结束，好不好？我想我们知道彼得，他跟耶稣也很久，跟着主服事也很久。但神知道他的软弱，神知道他最后会3次不认识主。我想事情不要那么谈那个哈，爱我愿意啊哈。结果当他第三次，他发作说我不认识那个所谓的耶稣那个人的时候，耶稣就那时候已经准备要上十字架了，回过头来看他。我感受到耶稣的那个看呢、啊。是一个爱的看，怜悯的看，心很痛的看，饶恕的看，接纳他，鼓励彼得，托付给他的任务，耶稣继续用他。其实我们都有可能会失败，都可能会跌倒，但神的爱就是这么大，这么的大。一个人替众人死，这种爱就像大水冲击了很多人的心里面。我们看到这个彼得，我们都知道他最后倒定十字架。保罗最后是被砍头的。各位弟兄姊妹，你还想为自己保留什么吗？除了主以外，没有第二个是真实的。感谢神的恩典，我就把这首歌唱一遍，我们就结束好不好？十字架上的光芒，温柔又慈祥，带着主爱的力量，向着我照亮。我请刘福礼院长来为我们做个祷告好不好？我的心不再隐藏，完全地摆上，
愿主爱来托伤我，在海懂得自由释放。我们站起来唱来，我愿意降服，我愿意降服，在你海的怀抱中，我愿意降服。你是我的主，你是我的主，永远在你怀抱中。你是我，你是我的主。奉主的名，阿门。